从明年一月起，商业用水设备必须符合公用事业局设下的省水标准。如果所有设备都能够达标的话，我国每年将能节省120万立方米的用水，相当于480个奥林匹克泳池大小的水量。继续看记者蔡可涵的报道。本地自助洗衣店每年所耗费的水量高达上百万公升，这家业者就选择使用更省水的洗衣机，一年下来可省下超过20万公升的用水量。这个机器已经用了3到4年了，每年成本大概节省了590元。这个洗衣机，虽然是省水，但是跟这个普通的洗衣机是没有差别，它配合到特制的洗衣液，洗出来效果是特别的好。目前全岛200多个地点，包括酒店、客工和学生宿舍等，已安装了超过1200台省水洗衣机。